大家晚上好，今天是我研读《黄帝内经》的第6天。我们今天讲关于咳嗽啊，咳嗽呢，《黄帝内经》给出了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理论，是非常先进的啊。他提出的咳嗽呢是聚于肺，关于胃，他是最早提出了肺胃理论也就是说，咳嗽应当从肺和胃一起去治疗。你像我们中医当中的很多方剂也都体现了从肺胃同治的。你比如说我们咳嗽日久以后咳嗽时间很长了人就容易出现这种颜面浮肿的情况，尤其是眼睛眼泡比较肿。其实这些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咳嗽日久了以后，你肺气不利导致的。那么你像我们治疗外寒内饮中医里面非常著名的小青龙汤，它里面的半夏呀、甘草生姜其实都有调胃治胃的一个作用所以这个理论是非常先进的那么其次呢对于我们的这个咳嗽又是非常难治疗的一个病。有些家长说孩子咳嗽这么长时间了，看了这么久怎么没有效果或者说是你在西医那儿激素也吸了或者是抗感染也用了也治疗了咳嗽依然不好大家也要注意不要过度的去焦虑。我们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这句话的意思其实就在于此，就是说我们的咳嗽虽然表现在肺，但是与五脏六腑又相互联系，又可单独成咳所以是一个非常复杂的，尤其是咳嗽结合喘的时候这个也就更加的难治疗了。黄帝内经当中呢又说到了言不可治者，未得其术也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就天下就没有治不好的病如果你说你治不好是没有得到治疗的方法这句话其实是一个积极的一个表现就是说医生应当掌握各种治疗方法，把病人的病给治好，而且呢要不断的学习与摸索这个是真的是这样子我从未停止过学习也是这个原因所以你看以前有些病治不了现在我们就治了得到了这种治疗的方法，现在就能够治好了。所以实战也是在不断的前进与进步的。我们医生也和所有的小朋友的家长一样，父母多学习，孩子少受罪昆仲。我是简叔叔。